就是这两日风雪着实大，天寒雪冷，风如刀割，不如屋子里暖和。我们一路走来已经领教了北方的风雪，既然来了凉州，自是要四处转转。哥哥你说呢？说。看来掌舵使不着急找父亲他，而父亲一旦做了决定后，这个急性子怕是得再忍一日了。于是二人陪着林化和燕青出了总兵府，带着二人在城内转了转，这一转便转了整整一日。三公子派人去问问周总兵，若是周总兵还没歇着，不如趁着晚上安静谈谈那把椅子的事情。掌舵使不累吗？没觉得累。那我和妹妹这就亲自去问父亲，掌舵使和燕小侯爷可先回房喝一碗姜汤驱驱寒气。林化点头。哥哥是先沐浴用热水驱驱寒气，还是稍后跟着我一起呢？我不用驱寒气，跟着你一起吧。不多时，外面有脚步声传来，周武由周琛陪着来了。周武没有请林化去书房，而是直接来了他和燕青的住处，也是因为风雪太大，考虑让他不必出房门了。掌舵使和小侯爷今日转了凉州城，觉得如何？对于凉州可有何建议？没什么好玩的，凉州百姓不闷得慌吗？这老夫倒没有问过百姓们闷不闷得慌。这雪太大了，玩的地方倒也不少，但多数都限于夏季，冬天被大雪覆盖还真没什么玩的，四处都不便利。不过冬天大雪啊，倒是有一样好，就是可以去城外山上滑雪，用滑板从山顶一直滑到山下，倒也好玩。小侯爷若是想玩，明日让犬子带你去。行，明日去玩。掌舵使呢？凉州看起来太穷了，虽然不至于太破，但整座城市不繁华是真的。按理说凉州的地理位置通边境不远，贸易往来人员就算不密集也应该有不少的，不应该如此才是，不知是何故呢？哎，掌舵使慧眼如炬啊。邻国皇储争位已闹了三年，影响了边境贸易是其一。往南300里的阳关城在两年前开通了贸易互市，对凉州影响是其二。今年春季干旱，夏季无雨，秋天百姓收成差，到了冬天又遭逢多年难遇的大雪，凉州一个月不来一次商队，又如何能拉动这城池内的繁华？阳关城是不是位于关山山脉？正是。所以说阳关城很是繁华了。比凉州强太多。若是我不来这一趟，周武不知会怎么办呢？若是宁家有意筹谋，那凉州还真是危矣。碧云山距离阳关城300里地，阳关城距离凉州300里地，实在是太近了。对于我早先提的投靠二殿下之事，周总兵可想好了？若是掌舵使不亲自来这一趟，兴许周某还不敢答应。如今天寒地冻，一路难行，掌舵使如此诚意，周某甚是感动，若再推脱拖延，便是周某不识抬举了。二殿下贤德爱民，宅心仁厚，周大人放宽心，你投靠二殿下，二殿下定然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周某不太了解二殿下，烦请掌舵使说说二殿下的事儿，可否？自然可以。林化便捡了几桩萧枕的事儿说了。若二殿下真如掌舵使所言，周某也是择了明主，那周某便放心了。周某守卫凉州就是为了护卫后方百姓，若为自家谋利反而折害天下百姓，周某也会寝食难安呐。周某有一疑问，烦请掌舵使解惑。周大人请说。周某一直好奇，掌舵使为何扶持的人是二殿下而不是那两位小皇子？若论优势的话，二殿下没有任何优势，而那两位小皇子不同，任何一个都有母族支持。大概是二殿下有坐那把椅子的命吧。此话怎讲？他少时与我有救命之恩。林化简单提了两句当时萧枕救他的过程。原来如此，倒也真是天意啊。还有一事，周某也想请掌舵使解惑。周总兵不必客气，有什么只管说，多少货我今日都能给周总兵解惑的。早先掌舵使来信提起小女，
后来又来信改口，可是二殿下不愿意。周总兵即便不提此事，我也是要跟周总兵说说的。与周总兵联姻是我的想法，当时也想试试周总兵，但二殿下说了，凡事他都能为了那个位置妥协，为枕边人一事，他不想被利益牵扯。他想自己皇子府的后院，能是自己不为利益而踏实安枕的一处净土。所以，不只是周家，任何利益牵扯者，二殿下都不会以婚姻做筹码。将来二殿下的皇子妃，一定是他乐意娶的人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既是这样，周某便明白了，二殿下着实不错。那二殿下打算让周某如何做？说句不客气的话，这中间的桥梁总不能是掌舵使这一席话便轻飘飘地定下了。自然有东西。林华伸手入怀，拿出三份约定协议摆在周武面前。这上面已经盖了二殿下的私印，也盖了我的私印，就差周总兵的了，算作协议。周总兵全力协助二殿下，有朝一日荣登大宝。周总兵有从龙之功，只要忠心耿耿，誓死效忠，公侯爵位不在话下。这上面未曾提到掌舵使将来。我是女子，若非林家遭难，江南漕运无人可用，陛下无奈之下破格提拔我，才让我有了如今的掌舵使之职。否则我即便扶持二殿下，也不会走到人前任一官半职。哎呦，倒是周某忘了掌舵使女儿家的身份。这么说，待二殿下荣登大宝，掌舵使便退下了？对。掌舵使大才啊，就没想过一直留在朝堂，毕竟历史上也并非没有女将女相。我志不在此，只盼着功成身退那一日相夫教子，才是我心中所愿。你总看我做什么？小侯爷勿怪，实在是这话从掌舵使口中说出来，让周某一时有些难以相信。毕竟掌舵使实在不像是这样的人。你管他是什么人呢？他是我夫人，还轮不到你管。你只需要管好你自己和周家就行。周总兵早生华发，大约是操心太过。萧侯也说的是，是周某好奇了。看来掌舵使来之前准备的周全，也思量的周全。周某无意见，这便可盖上私印。协议上，只要投靠二殿下，凉州每年均饷除国库拨款外，二殿下会额外支援凉州，无论多少，绝对会足够凉州军需。于是周武取了私印，在三份约定协议上也盖上了他的私印。哥哥帮我收着吧。燕青没说什么，接过协议随手揣进他怀里。掌舵使扶持二殿下，如今掌舵使与小侯爷是夫妻，所谓夫妻一体，那小侯爷是否不做纨绔了？周总兵想多了。我的事情小侯爷都知道，但知道未必一定要参与。我虽与小侯爷是夫妻，虽说夫妻一体，但夫妻也有各自的生活方式，小侯爷喜欢如何便如何，我并不会干涉。他之所以跟我到江南是为了游玩，跟我来凉州也是为游玩。那太后娘娘那里？姑祖母爱屋及乌，另外东宫不仁，太后也是看在眼里的。那陛下如今对二殿下是个什么心理？横川郡大水虽然被温行之抢先了一步拿到了人证物证，但二殿下一路被人劫杀，陛下应该有所猜测是东宫所为。至于陛下是什么心理，我暂且也说不准，但不管陛下是什么心理，总归二殿下是走到了人前，不再隐忍，而陛下也不再刻意忽视，让他受了器重。从今以后，这后梁人人不只知道太子，也知道有二殿下了。那将士们的冬衣？周总兵放心，我会传信，最多十日，30万将士们的冬衣便会到达凉州。那就好，这雪实在是太大了。不止将士们的冬衣，还有军中大夫，我也为周总兵安排了一些，周总兵只管用。至于药物更好说了，也已经备好了，冬衣来了之后，药物和一应供需也会由商队陆陆续续送来，所以周总兵大可以踏踏实实睡觉，精神抖擞练兵。我要你的凉州军
有朝一日拿出去，不是软脚虾，而是所向披靡的神兵铁军。好，有掌舵使这一番话，周某便放心了。